如何升级越南航空泰金卡 VIP？这个是我个人的亲身的经历啊，就是说我常常在越南啊这边搭飞机哈，但每次人很多，我就要等很久，而且觉得就是想要让自己旅游的时候可以旅游得比较快乐一点哦，不要一直等一直等哈，尤其是搭越捷航空，每次要等这个 check in 哦，要等好几个小时，很累。所以呢，后来就找到了哈，就是你只要申请美国运通越南航空的联名卡，在越南申请哈，那你消费可以累积里程。然后呢，因为它是属于天合联盟集团，所以你不管是搭越航、中国东方航空或华航，你都可以累积越航的里程。然后这个卡片呢，它给你 Priority Pass 机场贵宾室，每年2次。啊，这个看起来好像不是很好，但是你可以优先选位哈，check in 的时候你就优先，你就不用排队排1、2个小时，然后你也可以优先登机哈，然后呢，而且你有免费的行李一件23公斤，所以非常的好哈。那它的条件呢是必须你要有劳动合同，然后你的月薪要达到1200万越盾哈，也就是在美金470块的月薪哦，那这个随便都可以达到哈。那它有年费八十万越盾，在美金30块的年费哈。那有一个很特别的是，因为他怕你外国人跑掉，所以我必须要定存8000万的越盾在定存里面哈，大概是美金3000块啊的一个定存啊，而且呢，我的消费就只能是我定存额度的90%。那但是我定存呢，我可以拿定存的利息。好，越南可以刷 AE 卡的地方不多，但是因为办了这张 AE 卡，我就直接变成了越南航空的贵宾哈，所以就会旅游上的话就会变成是非常的舒服哈。这个的话就给大家做一个参考哈。